包吃了啊？啥子包吃？我上来看，我上来。这个你干啥子哦？我给他皮包。奶奶拿背到你看讨得到不？要的。慢点哈。啊。要讨红的。你要长到我。哦，我也长到嘛。那个谁的？你看。奶奶，你要多讨红的。快点来。要洗干净点儿，多姐。咋了弄了？要弄个屎噻，弄个屎丢噻，皮子屎丢噻，屎丢嘛就能搞皮包高噻。你帮我剥嘛，我剥不赢。剥不赢嘛，奶奶帮你剥噻。那我们到快点给剥的嘛。要的。等下爸爸妈妈回来吃。要的。爸爸妈妈回来，你要拿下去。要。你熬得来不？要来。太久了，皮皮。哦，你看嘛，就让奶奶整弄个，秘密都弄个抠了，抠得来不嘛？抠不来。抠不来嘛，奶奶你抠嘛要不嘛？好的，我帮你剥皮皮，你抠。哦，就是有剥皮皮，奶奶抠。奶奶，你锅洗干净没有？洗干净了。那我再来了。我都第一次搞。你是第一次搞啊？奶奶不要把火烧大着。那个。这是糊了。糊的。奶奶，你要多拿白糖来的。白糖拿来干啥子？皮包里面要倒糖汤。要的。你帮我白糖拿着来嘛？要的。烟了。奶奶多放2瓢香儿进去。要2瓢根了。我来要不要？要的你要。要焖的。好。妈妈出去捡最这边的，还得吃什么？二来打电话问你会儿嘛。要的。我上来还做好吃不？还要煮5分钟。还煮5分钟。包吃了啊？啥子包吃？我上来看，我上来。好吃嘛，这味道。我再说。你看还要，就这又上到了味道了，还可以嘛。妈妈，我给你做个皮了，你磕还在磕中没有？还在开哦，就是开得凶得很呀。你等天天回来了，你就回吃皮蛋糕哦。天天早上回来你就给我按好了皮包子喊我吃啦。好，谢谢，你真的来不？真的来，什么？妈妈燕儿，妈妈给你把快递寄了哦。妈妈把快递给了，拜拜。拜拜。奶奶，你帮我给我放到冰箱去，给我放好哦。要的。不要多倒了放，留给妈妈吃。要的。